现在要放平嘛，是吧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这个先试一下先。不对，这个太小了。没有，它是最大的这个，这是最大的吧？一样的，一样的。我看一下这个定位，找个定位板，下面定位板、定位模具找一个，到了那就会了，就平了。还是没用的，还是没用的。反过来印嘛。对，我看一下我这个定位，我这个定好位先。嗯，位置定好一点。嗯。这个是稍微好一点。嗯。比他那个看一下。你蜡烛大一点的话，它就平。它就印出来。接触面大一点嘛。就把它整个会印到的嘛，这个是太边了，你印不到的嘛，这里。嗯。应该印出来效果就比那个应该会漂亮的。嗯。你要如果是说，这个油墨啊，它是有调油刀嘛，它拿那个开油水，用那个矿泉水瓶装啊，装到这，再用那个调一下就可以了。